在这一边，它告诉我 h power 3x 减 e 等于 k power 1减 2y，然后 h 等于 2x power 2x 减2等于 k power 4y 减3，它叫我 show that 这一个等于这一个。So 在这一边呢，我的 h 呢，我可以等于 k power 1减 2y over 3x 减 1。OK，就是说我左边右边同时一起 root 它 power 1 per 3x 减 1。OK。然后同样的，在这一边我的 h 呢会是等于 k 4y 减3 over 2x 减 2，OK，所以在这一边我 power 1 per 3x 减1，这一个我也 power 1 per 3x 减1，然后它这一个 power 跟 power 乘起来就变成 h power 1这样。所以这一个是我 equation 1，这一个是我 equation 2，然后两个都是 h，所以我 sub 我的 equation 1 into 我的 equation 2的时候呢，我就有 k power 1减 2y over 3x 减1等于 k 4y 减3 over 2x 减2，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底部一样了，它的底部都是 k，然后它的 power 就会一样咯，所以它上面的等于上面的咯，所以我就有1减 2y over 3x 减1等于 4y 减3 over 2x 减2，然后我再交叉乘。我就有一减二 y，然后二 x 减二等于四 y 减三，然后三 x 减一。OK，我把这一个乘上去，这一个也乘过去。OK，好，然后我再跟它乘进去啊，所以它就有二 x 减二减四 x y 加四 y 等于12xy。OK，然后减四 y 减九 x 加三。OK，然后我把我的这一些全部搬过来，OK，然后它就会变成 12xy 加 4xy，然后减 4y 减 4y 减 9x 减 2x 加3加2等于0，OK，所以我就可以直接拿到我的答案了，我的答案就是 16xy 减 8y。减 11x 加5等于0，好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，然后就 show 了，OK，好，就是这样。